为什么你总是吸引重复的剧本？你有没有发现，生活里有一些情境，总是一次又一次的发生？你换了新的工作，却还是遇到同样的压迫感；你换了新的伴侣，却又走回了相似的伤害；你搬到新的环境，却还是感受到一样的孤独。你开始疑惑，是不是我很倒霉？是不是宇宙故意刁难我？为什么我总是逃不出同样的故事？可是，亲爱的，宇宙没有要惩罚你，它只是要让你看见，你心里有一个剧本，还没有被你改写。重复的剧本，不是来伤害你的，它是来提醒你的。它在说，你有一个信念，正在创造这个现实。你可能从小就相信，爱是需要牺牲的，于是你总是吸引到要你讨好的关系。你可能曾经听见，金钱很难得到，于是你总是陷入努力很多却依旧匮乏的循环。你可能一直告诉自己，我不够好，于是你总是遇见让你感觉被贬低、被忽略的场景。这些不是偶然，而是潜意识的投影。亲爱的，当你还没有看见这些潜在的信念，它们就会不断透过现实来显现，一次又一次，直到你愿意停下来，去问自己，这个剧本想告诉我什么？重复不是诅咒，重复是邀请。它邀请你去觉察，邀请你去改写，邀请你去选择新的频率。亲爱的，请不要再用责怪自己的眼光看待这些循环了。你不是失败，你不是不值得，你不是被宇宙忽略，你只是还在使用一个旧的剧本，一个不再适合你灵魂的故事。而你随时都有权利说，够了，我不需要再演这个角色，我可以选择新的剧本。亲爱的，请你开始练习，在每一次重复的情境里，停下来问自己，这是不是一个熟悉的故事？这个故事背后，我一直相信的是什么？我愿不愿意相信新的可能？当你开始问，能量就开始松动。当你愿意改写，剧本就会转变。当你选择新的信念，新的现实就会浮现。亲爱的，你不是被困住，你只是还没改写。那些重复，不是牢笼，而是钥匙。它们不是为了困住你，而是为了让你找到出口。所以，不要再害怕那些熟悉的剧本了。请你勇敢地看进他们的眼睛，告诉他们，谢谢你提醒我，但我已经准备好选择新的故事了。亲爱的，当你这么说，当你真的选择新的信念，你会发现，曾经一再出现的场景会慢慢淡去，取而代之的是新的经验、新的关系、新的自己。因为宇宙一直在等你，等你看见，等你选择，等你写下属于你灵魂的全新剧本。显化不是吸引，是记得你本来就拥有。你是不是一直以为，显化的核心就是去吸引你没有的东西？于是你告诉自己，我要努力想象，努力相信，努力让它靠近。你以为显化是一场追逐，是一场拉扯，
是你不断伸手，想要抓住什么的过程。可是，亲爱的，显化不是吸引，显化是记得。记得什么？记得你本来就拥有。宇宙不会给你一个原本不属于你的东西，它只是把你早已拥有却遗忘的礼物一点一点还给你。你不是缺少，你只是忘了。你不是贫乏，你只是暂时看不见。你不是需要从外界夺取，你只是需要回到自己，看见灵魂里早就准备好的丰盛。亲爱的，当你觉得自己需要去吸引，那背后隐含的讯号是我没有，而没有的信念会让宇宙不断回应没有的现实。所以显化不是拼命往外要，不是向外追逐，而是向内回忆你要的爱。其实你本来就有，因为爱不是外面的人给你的，而是你心里流出的温柔。你要的金钱，其实你本来就有，因为丰盛是一种信任与流动，而不是数字的堆叠。你要的自由，其实你本来就有，因为灵魂的本质就是无限。亲爱的，显化的真相不是去变成别人，而是去记得自己，记得你值得，记得你完整，记得你足够，记得你就是光，记得你与宇宙本来就是一体的。当你开始这样记得，你就不再焦急，不再怀疑，不再以为自己缺少什么，因为你会明白，所有你渴望的都已经在你的能量场里了，你只是需要调整频率，让它显现出来。亲爱的，显化不是吸引，显化是对齐，对齐自己的灵魂，对齐自己的真实，对齐那份我早就拥有的心境。当你真正这么做，你会发现，结果自然会来，因为它不需要你去追逐，它只是等你回忆起自己，然后允许它流入。所以，请不要再问，我要怎么吸引它？请开始问，我要怎么记得我已经拥有它？当你这么问，能量就会转变，频率就会对齐，你的现实就会展开新的篇章。亲爱的，你不是一个在追逐的人，你是一个在回忆的人。你要的不是更多的吸引，而是更深的记得。当你记得，你本来就拥有爱，拥有价值，拥有力量，拥有丰盛，那么你就不再焦急，不再恐惧，因为一切早已在你之内，只是等你张开眼，轻轻地看见。你的身体会告诉你什么才是真正的对齐。你是不是常常用脑子在判断，用逻辑在分析，用别人的意见来决定自己的人生？你努力把每一步都算得很精准，你告诉自己要理性，要现实，要谨慎。可是，即使你照着所有应该的路去走，心里却还是有一种说不出的卡住。亲爱的，那是因为你忘了，身体比头脑更知道什么才是真正的对齐。你的身体其实一直在告诉你答案。当你做出不属于自己的选择时，你的胸口会闷，你的呼吸会浅，你的肩膀会紧绷，你的胃会收缩。这不是巧合，
这是灵魂透过身体在提醒你，这条路不是你要的。而当你靠近灵魂真正的方向时，身体会放松，呼吸会自然顺畅，心脏会有一种温热的扩张感，就像回到家的安心。亲爱的，头脑会骗你，因为它被外在的标准影响，但身体不会，因为它忠实地记录着你的真实频率。如果你愿意停下来听，你会发现身体比你想的还诚实，它比你更清楚什么是对的。亲爱的，当你感到疲惫，也许不是因为你做的太多，而是因为你做了太多不属于你的事。当你感到焦虑，也许不是因为你不够努力，而是因为你正在往违背灵魂的方向前进。身体不会用语言批评你，它只是透过状态提醒你，这里不是你要的，请你回头，请你调整，请你回到对齐。亲爱的，真正的对齐，不是来自脑子里的理性推算，而是来自身体里的安定感。如果你的选择让身体放松，让你觉得自在，那么你就知道自己正在对齐。所以，请不要再忽略身体的讯号了。当它累了，让它休息；当它疼了，去理解它的呼喊；当它放松了，去感谢它的提醒。因为身体是灵魂在物质世界的翻译器，它用每一个感受，每一个细微的反应，再告诉你，这才是你的路。亲爱的，你不需要再怀疑自己是否听得见灵魂，因为灵魂一直透过身体和你对话。它在你的胸口跳动，在你的呼吸起伏，在你的血液流动，在你每一次微微颤抖里。请你相信身体的智慧，因为当你听见它，你就能够更快回到对齐。亲爱的，你的身体会告诉你，什么才是真正的对齐。当你愿意听，它就会成为你最温柔、最诚实的指南针，带你走向灵魂一直渴望的方向。被讨厌的勇气是显化真实生活的第一步。你是不是常常害怕别人不喜欢你？害怕说错话让人失望？害怕做自己会被批评？于是你选择隐藏，选择讨好，选择妥协。你把自己压缩成一个安全的样子，不冒犯谁，不惹事，不让人失望。表面看起来一切和谐，可心里却一直觉得委屈，觉得压抑，觉得自己好像不见了。亲爱的，你要知道，显化的第一步是频率的真实。如果你一直戴着面具，你散发出去的能量就不是你真正的样子。宇宙只能回应假装过的你，而不是真实的你。所以，如果你想要显化属于自己的生活，你必须拥有一种勇气，被讨厌的勇气。亲爱的，被讨厌，并不代表你真的不好，而是代表你开始活得真实。因为当你不再压抑，当你不再为了迎合而改变自己，总会有人不适应，总会有人不理解。可是那不是失败，那是筛选，筛选掉那些只喜欢你假装的样子的人，留下那些愿意拥抱你真实样子的人。被讨厌，其实是在为你打开一扇门，
让真正对的人、对的机会、对的生活靠近。亲爱的，你不需要每个人都喜欢你，你只需要喜欢你自己。因为当你真的喜欢自己，你散发的频率会清晰而稳定，宇宙就会自然回应同样的能量。想一想，你是不是曾经为了不被拒绝，而答应了一些自己其实不想做的事？你是不是曾经为了不让别人失望，而放弃了自己真正想要的选择？你是不是曾经为了维持和谐，而吞下了无数次心里的委屈？这些时刻，你以为自己是在保护关系，但其实你正在远离自己。亲爱的，显化不是在外面追求，而是从内在对齐。当你失去了自己，宇宙也就无法为你对齐真正的愿望。所以，如果你想要过真实的生活，请你先允许自己被讨厌也没关系，因为被讨厌代表你不再讨好，被讨厌代表你正在选择自己，被讨厌代表你正在从外在的眼光走回内在的真实。亲爱的，真正爱你的人不会因为你的真实而离开，真正属于你的机会不会因为你的诚实而错过。那些因为你的真实而离开的，本来就不该留下；那些因为你的真实而靠近的，才是真正能和你对齐的人事物。亲爱的，被讨厌的勇气不是叛逆，不是自私，而是一种深深的自我尊重。它在告诉你，我愿意成为真实的我，即使不是每个人都能接受。当你开始这样选择，你的能量就会转变，你的频率就会对齐，你的生活就会开始朝向真实的轨道前进。所以，请不要再害怕了。被讨厌，不是世界在拒绝你，而是世界在帮你筛选出真正属于你的丰盛与爱。亲爱的，显化真实生活的第一步，不是许愿，不是努力，而是勇敢。勇敢的接受，不是所有人都会喜欢你，但你依然值得被爱，依然值得过属于自己的生活。请现在就对自己说，我允许自己真实，我允许自己不被所有人喜欢，我允许自己活出灵魂的样子。当你这么做，你就会发现，宇宙会用最意想不到的方式告诉你，谢谢你回到自己，因为只有真实的你，才能接住我们为你准备的一切。你的愿望不需要现实逻辑支持，它只需要你信任。你是不是常常告诉自己，这个愿望太大了，不可能实现？我没有足够的条件，所以我不能去想。要有一个明确的计划，我才敢开始。于是你压抑自己的渴望，把梦想缩小，把心里最真实的声音压在角落，只因为它不符合现实的逻辑。可是，亲爱的，你要知道，愿望从来就不是用逻辑来衡量的。愿望不是数学公式，不是硬性的规则，不是要符合所有条件才可以存在的。愿望是一种灵魂的召唤，是一种能量的信号，是一种来自内在的提醒，告诉你，那就是属于你的方向。亲爱的，如果愿望需要逻辑来支持，那它就不叫愿望，
它只是一个计划。愿望之所以是愿望，正是因为它超越了逻辑，它挑战了限制，它邀请你去看见更多的可能。你可能会说，可是我没有资源，可是我没有时间，可是我没有背景。但亲爱的，宇宙不在乎你现在拥有什么，它只在乎你敢不敢信任，敢不敢允许，敢不敢在还没看见之前就选择相信。因为当你信任，你就给了宇宙一个入口，让它把资源送到你面前。当你信任，你就打开了一个磁场，吸引那些你以为不可能的巧合与机会。亲爱的，你不需要知道怎么办到，你只需要先敢说，这就是我想要的。而那份清晰与信任，就会成为显化的种子。请记住，现实不是先给你所有的条件，才让你去追逐梦想。现实的条件会在你选择愿望、选择信任的那一刻，一点一点被排列组合，就像拼图。你不可能一开始就看见完整的画面，你要先选择开始，拼下第一片，宇宙才会把第二片、第三片送到你手里。亲爱的，愿望不需要现实的逻辑，因为它本来就是超越逻辑的。它不讲应该，它讲渴望。它不问合理，它问真实。你要做的，不是去证明它可能，而是去承认它存在，承认你想要，承认你值得，承认你愿意。亲爱的，当你敢承认，能量就开始流动。当你敢信任，宇宙就开始回应。当你敢打开，显化就开始发生。所以，请不要再用逻辑卡住自己了。逻辑只会让你停留在过去的限制，但愿望会带你走向灵魂的未来。请现在就对自己说，我的愿望不需要符合逻辑，它只需要我信任。亲爱的，当你真的这么相信，你会发现世界开始转变，开始靠近，开始用最不可思议的方式告诉你，你敢愿意，所以我敢给你。与宇宙合作是一场关于信任与放手的练习。你是不是曾经这样拼命地计划，拼命地控制，希望一切都能照着你脑海里的蓝图进行？你写下时间表，排满行程，一步步逼迫自己去达成，觉得只有这样，人生才会安全。可是，亲爱的，你有没有发现，越想控制，越觉得焦虑，越想掌握，越感觉失衡？因为生命不是机械，它不是一个需要你死死操控的系统，它更像一条河流，需要你顺着它的方向，与它合作，才能走得更远。与宇宙合作，不是你什么都不做，也不是你要控制一切，而是在信任与放手之间找到平衡。亲爱的，信任是基础，你要相信宇宙不是你的敌人，它不是在刁难你，它不是在拖延你，它不是在考验你，它一直在支持你，只是你愿不愿意看见。当你信任，你就能放松，就能安心，就能在看似混乱的局面中找到隐藏的秩序。
放手是关键，不是放弃，不是什么都不管，而是放下执着于结果的焦虑。因为执着会让你紧绷，会让你看不见其他的可能。当你放手，你才有空间接收，才有余裕看见那些你原本忽略的礼物。亲爱的，合作就是这样，一半是你，一半是宇宙。你需要行动，需要发出清晰的愿望，需要走出第一步，宇宙则会回应，会铺路，会把人事物送到你身边。这不是谁掌控谁，而是一场舞蹈。你走一步，宇宙就走一步；你向前，它就为你让路；你选择信任，它就会用巧合与奇迹回应你。亲爱的，请不要再一个人硬撑了。你不是孤单的，你不是要靠自己完成全部。你有宇宙，你有生命，你有一股大于你的力量，一直在支持着你。你要做的，只是练习信任，练习放手，练习让自己不再紧紧抓住，而是松开手，允许宇宙参与进来。亲爱的，当你愿意合作，你就不再焦虑，不再恐惧，因为你知道，无论遇见什么，背后一定有他的安排。即使绕路，那也是为了让你学会更多；即使延迟，那也是为了让你更准备好；即使失去，那也是为了空出空间迎接更对的。亲爱的，请记住，与宇宙合作，不需要你什么都懂，它只需要你愿意，愿意信任，愿意放手，愿意在不确定里依然选择相信。因为当你真的这么做，你会发现生活开始变得轻盈，愿望开始更快实现，奇迹开始自然靠近。亲爱的，与宇宙合作是一场练习，一场每天都可以开始的练习。今天，就请你轻轻地对自己说：我愿意信任，我愿意放手，我愿意与宇宙一起共创我的人生。当你这么说，你就会发现，宇宙会用千百种方式回应你，告诉你，谢谢你不再一个人扛，因为我一直都在你身边。感谢你听完我的影片。如果你觉得影片有帮助到你，欢迎点赞并订阅我的频道，让我可以持续与你分享。也可以在评论中留下你的想法和经验，或是将影片分享给你的亲友。再次感谢你的收听，我们下次再见。